啊，在今天，有一些年轻人问我，想学文言文，不是要背一百篇吗？找什么本子去背？这一部《无量寿经》48品。就是48品啊！李老师当年教我们的标准，熟读50篇古文，就有能力看文言文，啊，读文言文，能够熟读100篇古文，就有能力写文言文。啊，这是他小时候学习的经验谈呐。啊，那我们觉得这个经文五种源一本，最早的汉朝人翻的，最晚的宋朝人翻。啊，文字是文言文，比较浅显一点。在文学史上，佛经的文字称之为变文。啊，变文是什么意思呢？不是后正体，是那个时候的白话文。便利与流通，也就是最浅显的文言文，它还是文言，啊，很浅显的，不深。我觉得我们学佛的同学呢，我建议2本书，第一个《无量寿经》，把它念背；第二个，印光法师《文钞清华录》。啊，清华录是什么性质呢？就是我们现在呀，群书治要360，就这个性质，在文钞里面选择333条，它是333，啊，333条，我们360条，它333条。啊，印光大师的文字是好文章，是文言文。啊，我们用这2本作为学习文言文的基础就很好。啊，这是我建议给学佛同学。啊，你们要把文字这个基础奠定的。就背这2样东西，啊，333篇，3段，啊，它那个段又长又短，啊，长的像一篇古文，啊，短的跟群书是一样摘录下来的，便于记诵。啊，又知道怎么样修行，啊，非常理想。